報息期間宣布流亡的區議員許智峯說，他和家人的戶口一度被凍結，要求銀行解釋。行政長官林鄭月娥質疑許智峯不可信，又強調警方會全面調查。所有證據亦都會在法庭的公開審訊裏面是擺出來，但是政府和一個難以可以有公信力的人的比較，就是政府做事是有規有矩的，我們是要講證據、講事實，我們在調查過程亦都不可以過分透露調查的內容，否則會影響了整個調查，影響了調查就是說違法的人會是難以繩之於法，對香港社會是有害無益，他不可以將個人的銀行的資料來對攤開曬俾所有人看。所以我只是剛才呼籲大家，就是某一個人講的說話有沒有份量，你會不會信，你都要想一下這個人有什麼前科。